要把这场仗打赢。好。演员黄建伟才刚凭借《人选之人》尝到爆红滋味，没想到就在六月中先被女网友匿名指控趁机侵犯。黄建伟发声明否认，但现在女演员米娅不忍了，决定站出来正面对决。泼文控诉的就是17年前短片赎金女演员米娅，剧中有不少和黄建伟的对手戏，她也再一次完整说出当年遭遇。短片拍摄期间，剧组当天在台东过夜，黄建伟先是敲了他房门，问要不要去唱歌，他回应很累了，准备吃药睡觉。隔天清晨醒过来，竟发现自己一丝不挂。北上途中，他也询问黄建伟是不是来过房间，他坦诚来过，也发生了关系，解释是喝醉了，而且还说你没反抗。事隔两三年，却又从黄建伟同班同学口中提起这件事，对方还指出他绝对知道你吃了药，你不是第一个受害者。我的个性就是我喜欢把话讲开，我不喜欢有东西憋在心里面，所以我觉得问题就是一定要解决。这个老婆夫妻两人不止在剧中放闪，戏外面对指控，黄建伟先是发出声明驳斥爆料内容非属实，太太蔡宣燕也力挺回应，没有做过的事自己都是当梗图在看，让米娅无法接受，再度发文公开事发原委，更喊话黄建伟出来面对，要求在法院正面对决。黄建伟再一次发出声明澄清，从未对米娅做出违背意愿或趁机侵犯等行为，也尊重对方提出司法告诉的权利。人选之人带起台湾 MeToo 运动浪潮，这波性骚回力标是否反弹打到自己身上，也持续让外界雾里看花。三立新闻刘韵科是台北采访报道。